对对，有啊，但是。给大人玩的，你们今天在谈笑天地消费的发票，不来享受真是太浪费了。哦，屁股那边真的很痛哎。啊，你腰那边很痛吗？啊？要躺平了，头要往下，因为我怕你受伤。好，谢谢。很快啊！好夸张哦！真的假的？哦，对，我还没满哎，我在。来看一云，好红萝卜。我想说给你取呢。换他。那我如果我中4颗就给你。不用。里面这些东西啊，我听懂，就是你没听过周杰伦的哦？